3万年前，一位拥有无敌之姿的先帝诞生，10岁筑基，18金丹，30元婴，万年正道先帝。他曾言，只要他在世1日，天下皆为蝼蚁，天道亦如是。可就在1万年前，他突破天地时遭遇混沌雷劫，不慎魂飞魄散。以上就是逍遥先帝生前的故事了。哇，逍遥先帝也太厉害了吧！我长大后也要成为那样顶天立地的强者。李爷爷，可以讲讲逍遥先帝生平的事迹吗？我记得2万年前，逍遥先帝独战1万人，一剑正道，位列剑道魁首，仙中帝皇。自那之后，无论是9天圣地的玄女，还是皇城中的公主，又或是混沌之上的仙者，都对他颇为倾慕，皆愿意与他结为道侣。我们秦州的女帝曾公开说过欣赏逍遥先帝，甚至立誓此生只愿与他结道。李爷爷，那逍遥先帝一定长得很俊吧？那是自然，世间难寻第2人能与他相比。秦州女帝曾说，只要看他一眼，便会终生难忘。说得不错，继续讲，有什么？多谢这位爷，祝爷祥瑞临身。那位逍遥先帝自出道以来从未败过，凡是与他为敌之人，无不心生畏惧。他实力深不可测，4大神兽都曾称赞过他，甚至魔门帝皇也承认此人强大无比，不可轻易招惹。他成帝后的那万年间，没有任何人敢向他挑战，直到那一天。最终他渡劫失败，被天劫重创。消息传出后，世人皆以为他从此消散。万一他其实没死呢？我倒希望他没死。当年逍遥先帝创办逍遥宗，帮助了无数修行者，让许多普通人也有机会踏上修炼之路。可他离开后，逍遥宗逐渐式微，最终解散。得民心者方能受人敬仰，逍遥先帝的确让许多人怀念啊。李爷爷，我们先不说这些了，能不能从头再讲一次？我还想听逍遥先帝的故事。当然可以，只要你们想听，我便能继续讲。这是我当年冲击天地时出现的异象。当年我并非真正陨落，而是在天劫击中的一瞬，触发秘宝侥幸化下为一，并借此突破成功。自那之后，我已然成为天帝，只是世人并不知晓。没想到，今日竟会有人引动同样的异象。登顶又如何？无敌与世间反倒无趣。秦州的云，比仙宫的更自在。暂去威压，做个凡人，看云卷云舒，才是余生的道。吾乃天道，灵气即将再次喷涌，新纪元将自此开启。为记录旧时代尚存者之强，特立天道金榜，盘点5万年间仍活着的10位至强者。晚登榜者，皆可获天道厚赐。5万年内最强者还能获得奖励。万年隐世，终究纸包不住火了吗？本想平凡度日，如今怕是难了。天道金榜，上榜者可获奖励。天道不会小气，这奖励或许能助我突破天地。我为秦州唯一先帝，掌控万万人命脉。若我都不能上榜，那天榜便无需存在。若李兰仍在，第一名必是李兰。可惜金榜来得太晚，
若是1万年前，李兰必能借此突破天地。在我心中，第一永远只属于逍遥先帝。此榜玄妙无比，我竟难以窥其根源。天道所设，岂是我们能轻易看穿的？我等4人乃妖族最强，理应占据前4之位。幸好那位已经不在，否则我们必被压上一头。那这金榜也是垃圾。若逍遥先帝未死，他必然是第1名。吾等4位必然登榜，前4之位当由我们占据。第10名，秦州女帝柳青寒，先帝初期，奖励5行大道原业，生生不止丹。5行大道原业，若欲突破天地，须以圆满大道正地。柳青寒得此物，突破天地指日可待。若我得此宝，也必能破境天地。接下来我的奖励，第1或第2，我不会低于前3。竟然是大道原业，这只是第10名的奖励。生生不止丹亦是9品神丹，战斗中恢复神效非凡。天道出手，果然恐怖。第10名如此，那更上位的奖励，不可想象。既然如此，那么我等的奖励绝不会吝啬。该死，竟是那个臭婆娘排第10，她比我强不成？我们同为先帝初期，凭什么她能占据第10名？若他得了奖励，实力暴涨，他一定会来找我报仇，到时我未必能行。哟，天道，让我上榜吧！不上榜，我必死无疑。发放第10名奖励。原业，竟真是5行大道原业。有了它，我能在5000年内突破天地。大道在握，未来近在眼前。等我破入先帝中期，掌握5行大道，我就去找雷震天报仇。金榜果然神妙，若我更强劲，奖励应当更好吧？可惜第10名已是末尾。那小丫头，这份奖励让她数千年内突破天地了。第9名，雷霆先帝雷震天先帝初期，奖励雷霆大道原业万雷剑。不好，雷震天得了雷霆大道原业，还有限期万雷剑，他很快就会来杀我，必须立刻闭关。柳青寒，我的奖励比你更强，万雷剑一听就是仙器，这次你死定了。他若还未完全炼化原液，我就能抢过来，到时我必成天地。我们皆为先帝圆满，只差1步突破天地。如今连区区先帝初期都可入榜，我们自然必在前列。接下来将是一场竞速之战，谁能最快突破天地，谁便站在玄尘巅峰。柳青寒与雷震天之间的仇怨，怕是要在近期爆发。那万雷剑，若是天道仙器，他可能挡不住。雷震天一旦拿到仙器，这一战必不可避。发放第9名奖励。也不知道那丫头能不能撑过去。公布第8名，第8名玄武先帝，天地圆满，奖励远古玄武精血。这跨度也太大了吧！前面还是先帝初期，怎么直接跳到先帝圆满？玄武竟然只是第8，前3到底都是谁？远古玄武精血是什么？听着就不像凡物。我才第8。这金榜是不是乱排的？天道他！还没突破天地，骂天道，先忍着。不过
远古玄武精血，有它在，我5年内必然突破天地。连玄武都第8，我们不会连前3都进不了吧？我们的实力差不多，玄武才第8，那我们不会是第7、6、5连号吧？那也太丢脸了！除了魔帝，有谁能比我们强？这排名到底怎么回事？第7名，青龙仙帝，仙帝圆满，奖励远古青龙精血，木之大道原液。第6名，白虎仙帝，仙帝圆满，奖励远古白虎精血，金兵大道原液。第5名，朱雀仙帝，仙帝圆满，奖励远古朱雀精血，离火仙剑。我们4个都进不去前4名，这金榜不会是假的吧？怎么可能有人比我们更强？这金榜肯定有问题！天道下眼！敬天者昌，逆天者亡。唉，自找的。看来我们的实力确实太弱了，连前4名都进不去。前4究竟是谁？除了魔帝，还有谁能压我们？今日公布完毕，前4名将于明日全部公布。明日就不能现在说完？这是故意吊我们胃口吧？算了，先拿奖励闭关，有这些东西在，实力肯定能提升。就这还要等到明日？10个人的排名不能一天公布，这天道是不是有病？只能等明日了，也不知道第1名是谁。若逍遥仙帝还在，第1名非他莫属。可惜天妒英才，陨落于天劫，不再是一天，天下皆为蝼蚁。天道亦如此。那是无人敢说，却被他以无敌实力证明过的狂言。他才是真正的传奇。这么快就公布了，真没意思。回去了，还想着看看会不会曝光我。要是曝光了，那些家伙会是啥反应？结果要等明天，这天道真无趣。小二结账，小二结账。我喜欢这种微醺的感觉，因此我主动封印修为。只为能像凡人一样醉倒在岸，醉意能让我暂时忘却一切，只做个简单快乐的普通人。至于危险，我从不担心。天下无人能伤我，哪怕封印修为，我的肉身依旧是天地之躯。客官，您上次留下的银子还没花完呢。这边走，这边走，您的马车在后院。送李叔回山上，注意安全。这座小院建在山上，隔着村子一段距离，清静优雅，是这位青年的住处。他的容貌从未老过，定是位仙人。李叔，您要不要媳妇儿啊？我看您孤独那么久，也该成家了吧？要，你送来吧。成，你等着，我马上给你带上来。去吧，哎，给门带上啊。喝醉的感觉还是一样舒服，明天继续喝。厨房有人。你是谁？来我家做什么？好俊朗的男子，这个男人比传闻还要帅。我是女帝，肩负复仇大业，不能被男色迷惑。我是曾小牛带来的，他说你答应做我的相公了。安娜，什么时候？长得虽有几分姿色，但我见过的仙女一个比一个惊艳，就算再缺媳妇，也不至于找个凡人女子吧。八成是醉酒时被那孙子套了话。
稀里糊涂就答应了，那是我醉酒后的胡言乱语。你回去吧，我不缺媳妇。求你了，我如果回去会死的。我是被卖出来的，回去一定会被打死。我不做你的媳妇也没关系，只求在这里借住1年。1年后我就走，不给你添麻烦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陈琳。行，你留下吧，自己找房间住下，但别妨碍我的生活。果然是修行者，这种手段顶多元婴境界。这里的灵气太充沛了，1年时间，凭我前世经验，必破化神。我前世是大地强者，死于5000年前。在昨日，我夺舍重生，再度苏醒，留在这里不是为了所谓婚事，而是灵气。谁能想到一处荒山，竟蕴含比我前世洞府更精纯的灵气？这里是仙地，我的好徒儿，你背叛为师之仇，我会让你万劫不复。暂时不能暴露。真是缘分啊！他那父亲的女儿，没想到又到我这里。我天生拥有混沌神瞳，可见过去未来。2万年前，我与陈灵的父亲有过一段交情，后来因故走散，自此没再见过。世间竟有如此巧合，既然来了，帮他一把便是。1年而已，他想借用聚灵阵，无碍。看那女人似乎并没有认出我来，也不奇怪，我的画像留存不多，若非熟识之人，根本无法将我与传说中的那位联系起来。仙帝气息，秦州里本就有仙帝柳青寒，但这柳青寒，吾乃雷霆仙帝，给我滚出来受死！雷震天来了，目标很明显，趁柳青寒尚未炼化5行大道元液，将其击杀并夺取机缘。他的底气是那件仙器雷震剑。雷震天，你一个手下败将，也好意思来送死？仙帝原来是如此恐怖，总有一天我也要重回仙帝之境。他现在应该也跪着吧？仙帝之下皆为蝼蚁。柳青寒，你是疯了吗？我堂堂仙帝榜第9，怎么可能是你手下败将？整个秦州像是迎来了末日，百姓纷纷跪地祈祷，恐惧到极点。神仙打架，凡人遭殃，一直如此。我稳住了脚下整座大山的震动，让山下村民不宜被天威震死。毕竟我和那些百姓算是熟人。是李仙人显灵，李叔太厉害了，幸好我给他找了个媳妇儿，不然他太孤单了。是修仙者这件事，村民们早就猜得8九不离10，几十年如一日，容貌不变，不是凡人都能看出来。从那以后，村民们便把我当作真正的仙人，逢年过节都会把山珍佳肴送到山顶，我也从不白拿，会替他们看病，偶尔教些有悟性的孩子修仙，好让他们有机会走出大山。这样的日子其实很惬意，总比一个人常住荒野无声的山里要自在得多。雷震天与柳青寒厮杀了一整夜，唉，柳青寒还是打不过。2人修为相同，皆为仙帝，但雷震天握着仙器雷仙剑，战力暴涨。柳青寒，今日就是你的死期！逍遥，我来陪你了。前辈，我与你无冤无仇，为何出手？这股力量乃仙帝之手，就连这柄飞剑都比我的雷仙殿更强。100年之内，不准迈入秦州半步，若进死。前辈说的对，晚辈保证100年之内绝不踏入。好熟悉，是他，逍遥，逍遥，是你吗？他精神恍惚，才会听到不存在的声音。一个死了1万年的人，不可能再出现。
多谢前辈出手相助，小女永世铭记，将来必定报答。小妮子，这是我最后一次出手帮你了。100年时间，你也该成长。我与柳青寒并无深厚感情，不过是柳青寒单方面立下天道誓言，此生非我不嫁，从未问过我的意愿。这次出手，已经是我最大的善意。他的因果，他终归要自己解决。陈灵还在盘溪吸收灵气，1个晚上，他已升至炼体2重。不愧是大地转世，倒有点东西。不过我这里可不是让你白住的。早上了，我的早饭呢？我忘了，我马上做。一点菜都没有，这做个鬼的早饭！没粮食就去村子买，桌上有银子，我要吃到。1年后，等我突破化神，我就不伺候了。李仙长，我们来了！来了，来，让我看看你们这几天练得怎么样。我先来。没想到李兰竟然会教村里的孩童练拳，而大多数修仙者在突破筑基后，便极少再与凡人有任何瓜葛。仙界有句话：仙凡之别，入仙之人与凡尘无缘。许多修仙者突破之后，往往斩断凡尘因果，一心求道。像李兰这样还会教凡人练拳的，极为少见。算了，赶快把早饭做好，免得又惹他不耐烦。唉，还是差得太远，要这样才对。这些孩童的根骨都很差，想让他们……我有的是时间，可以慢慢教。不对，拳法没变，可神韵完全不同了。我游历过许多世界，见识极广，清楚的知道天地功法从低到高依次是黄、玄、地、天、王、黄、圣、仙、地、天道混沌。而眼前男孩所展现出的拳艺，赫然带着圣级功法的神韵。我也不过是拥有2本圣级功法，正是靠这2本，才一步步成为大帝。一个凡间孩童怎么可能施转出圣级神韵？难道李兰教的那套拳法是圣级？难以置信，一个隐居偏僻山顶的修士会有圣级功法。喂，早饭好了没有？做好了。行，你们先下山吧，按我说的去练，明天再来。好的，再见，李仙长。那个，我还不知道该怎么称呼你。李逍遥，这是我假死后一直使用的名字，真正的名字，世间已无人能记起。请问，你教他们的拳法是圣级功法吗？怎么可能？我只是个山里人，哪会那么厉害的功法？味道不错，以后你就负责1日3餐，晚上必须有肉有酒。我肯定没有看错，那绝不是凡阶功法。李兰是在刻意藏风吗？金榜现世，继续公布前4名。不知道第4名是谁？能排在4位神兽仙帝前面的人，可不简单。究竟是哪位仙帝能排在神兽仙帝前？我觉得魔帝肯定能进，毕竟他是仙帝圆满。除了魔帝，还会有仙帝圆满吗？说不定有某些老怪物闭关几万年，我们根本不知道他们的境界。除了我们几个，还有谁能进前4？魔帝那家伙的实力我认可，他排在我们前面合理。可第4名又是谁？事已至此，只能等金榜公布。也许真有老怪物隐藏世外。不过这金榜奖励是真强，我已经吞下远古玄武精血，不出100年必定突破天地。我们都有如此奖励，那前4名的奖励岂不是更夸张？第4名，冥界之主罗明，仙帝大圆满，奖励鬼之大道元业10亿凶鬼幡。什么？冥界之主，他什么时候突破到仙帝大圆满了？果然啊，一个个都扮猪吃虎。我们倒好，自以为天下无敌，真正的强者却连露面都懒得露。第4名我们认了，心服口服。可仙帝大圆满只是第4，那前3，难不成是天帝？不可能，万年来无人踏入天地，这是公认的。没想到
我藏了万年的修为被这天道金榜点明了，既如此，也不藏了。过道原液10亿凶鬼幡，好宝贝，尤其是凶鬼幡，天下恐怕只有我能用。天道倒也大方，我距离天地也只差一步，凭原本的积累，20-30年便可突破。现在有了奖励，5年之内必成天地。可这样，竟也进不了前3。前3之人，究竟是什么来头？公布第3名，混沌界之主许下仙帝大圆满，奖励毁灭大道元液混沌轮回术噬魂刀。混沌界之主，这是谁？竟和我一样，仙帝大圆满，还给了毁灭大道元液。现在的老怪物都不喜欢出世了吗？若没有这金榜，谁知道他们藏在什么地方？剩下2个，我怎么都得拿个第1吧。不可能还有人比我强，难道是天帝？不应该啊！要真有天帝，这世上一定早就知道了。除了魔帝，难不成还有更强的老怪物？逍遥仙帝，若你还活着，第1名一定是你。现在嘛，多半是魔帝了。公布第2名，怎么可能？竟然是他！第2名，魔帝前虫，仙帝大圆满，奖励魔之大道精纯元晶，远古魔神精血，魔渊剑。魔帝才第2，那第1还能是谁？这世上根本没人了。难道又仙帝大圆满？逍遥仙帝死后，天地雷劫从未出现，9州无人突破天地境。若他在，他必是第1。不会吧？魔帝都没拿第1，太离谱了！连魔帝都只能排第2，第1不会真是天帝吧？金榜说得很清楚，榜上记录的是5万年来最强者，我们4个也就活了这5万年，那时根本没有天帝的影子。那时还是逍遥仙帝出现的时代，一个蛮不讲理、实力通天的妖奈，压得3界5族都抬不起头，绝不可能是天帝。5万年来，我连天帝的影子都没见过，第1名肯定是仙帝大圆满。不太可能是天帝，这种境界，没人能悄悄突破。你们说，逍遥仙帝会不会没有死？不可能！那场雷劫你们又不是没见到，逍遥被雷霆当场劈中，灰飞烟灭。我们搜了几个月，一丝魂火、一块肉身碎片都找不到。他的储物袋、法宝全被雷劫摧毁，没有任何痕迹。当时整个玄尘仙界的势力都出动了，人人都想要他的功法与法宝，结果什么都没找到。这种情况下，他怎么可能？对，天道之力不是他能抵挡的，他早就魂飞魄散了。可你们不觉得奇怪吗？既然没有找到尸体，你们凭什么认定他死了？总之，他不可能还活着。要是他还活着，我白虎直接变成本体让你骑3天！第1名究竟是谁？不见经传之人吧？我竟然才第2名！我才第2！天下谁不知道我的实力？多少人都说我仅居第1，结果第2，金榜是假的吗？不可能，我怎么会排第2？谁能排在我前面？这不公平！是谁踩在我的头上？魔帝居然只是第2，他不是公认的最强吗？哼，公认的是谁？他怎么就最强了？你好歹是仙人，难道还不知道魔帝前虫被称为当今最强吗？可我听说他以前一直是万年老2。嘘，别乱说话，被人听到可不得了。仙帝不可辱，魔帝更不可辱。你不知道，当年是逍遥仙帝始终压着前虫，所以他才被称万年老2。可逍遥仙帝1万年前就死了。你好像很难过。没有，只是想起了一些事。总之，当今最强的确实是魔帝前虫，
如果逍遥先帝没死，他才是第一。如果他没死了，我倒希望他没死，可可能性太小了。毕竟，当年那么多人亲眼看见他魂飞魄散。第一名公布，竟然有异象，这待遇也太夸张了吧！这让我更想知道第一名是谁了。9位仙床都没有异象，只有第一名出现，这太离谱了。你们有没有觉得眼熟？青龙，那是你！我记起来了，这是仙剑之战，2万年前那一场大战，人仙魔妖鬼5族全部参战，只为争夺一柄天道仙器。对，当年我们4个都去了，全界都去了。那时我们还不是仙帝，只是大地境。那一战，整整打了1年，天昏地暗，尸横遍野，全死在那里。那一战，主角只有一个，逍遥。他以一己之力对抗天下群雄，最终夺得仙剑，并在战斗中突破，成为史上第一个仙帝。可那场大战都过去2万年了，天道为何重现？难道第一名和那场大战有关？逍遥仙帝，不可能，他早就死了，怎么可能是他？如果真是逍遥仙帝，那就太离谱了。难道他真的没死？当初虽然怀疑，可想想就觉得不可能。如果他活着，万年来为何毫无消息？果然，万年老二一辈子都是老二，终究还是不敌他。难道真的是你？你没死对不对？你还活着。如果是你，那我还有对手。如果真的是你，没错，逍遥就是从那一战中突破成仙帝的。我记得，难道他真的还活着？你还活着，对不对？无敌的存在，怎么可能被天劫灭杀？鲲鹏仙剑，是他，逍遥仙帝！天下谁人配白衣？唯有先帝李逍遥。这话果然没错。没想到今日再见这画面，当年的噩梦又回来了。是啊，逍遥先帝对我们来说是真正的噩梦。是他，是逍遥仙帝！仅靠背影，我就感觉心脏要停跳了。难道第一名真是他？不可能吧！他死了1万年了，怎么可能是他？吾再试一日，天下皆为蝼蚁，天道亦。这是逆天之眼，天地之下，天道最大。这太霸气了！除了他，没人能做到。唉，可惜天妒英才，唯一可能突破天地的男人却死了。若逍遥仙帝还活着，他一定是第一名。除了他，我谁都不服。他的传说伴我长大，这样的男人，一生只有一个。虽然霸气，但他确实做到了。可惜，他死了。我这辈子服的人不多，他是唯一一个。天妒英才呀！都这个时候了，你们还不信逍遥仙帝没死吗？有时候眼睛看到的也未必是真，也许他会欺骗我们。天下皆为蝼蚁，也就你敢这样说？能说这句话的只有你，李兰。来吧，既然都这样了，第一名
一定是你吧？好帅，好霸气，我好爱。可天道放出这个画面，想表达什么呢？好难猜。第一名一定是他，他没死，他一定活着。可是我要怎么找到他？这世界这么大，他会不会隐姓埋名，改过容貌？我该怎么找？当年我没参加那场大战，却常听见你的名字。可惜你死得太早，不然真想和你比一场。无敌一生，却倒在天劫前，可惜。他真的好帅，好霸气。那你不觉得我比他更帅？我警告你，不准诋毁逍遥仙帝！对不起，我刚才说话太冲了，希望你不要赶我走。没事，继续看吧。或许逍遥仙帝真的还活着。李兰有那么一点点像。逍遥仙帝神秘、凌厉、霸气，拥有无敌之姿，而李兰只是一个住在荒山中的青年，怎么看都不像。3万年前，一位拥有无敌之姿的先帝诞生。10岁筑基，18金丹，30元婴。他仅用2万年正道成帝，以剑正道，位列剑道魁首，仙中帝皇。2万年前，他独占亿万人，夺得鲲鹏仙剑，渡劫成仙帝。他曾言：“再世一日，天下皆为蝼蚁，天道亦如是。”往后万年，他做到无人能敌，天下无敌。但1万余年前，他突破天地时遭遇雷劫，不慎魂飞魄散。原来真的死了，连天道都这么说了。原来他真的死了。但奇迹从未断绝。逍遥仙帝拥有一件保命秘宝，借此保存性命，并在雷劫中突破天地，成功存活。万年来，他以假死为名退隐江湖，无人知晓他的行踪。你遇到的每一个人都有可能是逍遥天帝。第1名，逍遥天帝李兰，境界天地中期，奖励空间大道法则、混沌轮回拳、远古鲲鹏血脉。逍遥献帝没死啊？不可能吧？天劫不是把他劈得魂飞魄散了吗？完了，他竟然突破到天地中期，要回来继续镇压了吗？退隐江湖，就是说他可能就在我们身边。那些仙帝们这下怕惨了，他们最怕的人不仅没死，还变得更强。终究未能如愿。第1名是逍遥，他没死，他没死。若逍遥没死，那就不是幻听。5大战将，属下在。立即搜遍整个秦州，凡是姓李且容貌出众男子，统统请到宫中。逍遥哥哥，我一定会找到你。我就知道你怎么可能死，你活得好好的。唯一的天帝，竟然还给我玩假死退隐，哼，这是想躺平。10大魔将听令，徒弟大人属下在，将这卷轴拓印100万份。这是逍遥仙帝的画像，只有极少数人见过。你们10人将其拓印100万份，分发给魔族大军，带队寻找此人。切记，不得透露他是谁。能知晓真相的，只有你们10人。泄露者死。属下明白。去吧。逍遥，我一定会找到你。你我之间的战斗还没结束。逍遥献帝竟然真的没死，不但没死，
还突破到了天地。他究竟用了什么秘宝，竟能从天阶下死里逃生？万年后直接天地中期，天资逆天。这不可能，他竟然还没死，恶魔又回来了。到头来，镇压我们的还是他。白虎，明天记得变回本体，让我骑3天。朱雀姐，能不能通融一下，放我一马？不可以。自作自受。等等我，我要去看他背棋。没死，逍遥仙帝没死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！那个说过他没死的人，什么？逍遥仙帝没有死？难道你真的是逍遥仙帝？你是不是傻？我怎么可能是逍遥仙帝？你见过哪位仙帝住在这破地方？我要真有那能耐，早住女帝那种大宫殿了。想想，好像也是。好吧，是我想多了。既然活着，总有一天能见到。哦，这姑娘是怎么当上大帝的？这么好骗？又灵了！这块玉佩到底想告诉我什么？当年天劫之下，正是玉佩爆发出同样的绿色光芒，将我吸入虚无空间，使肉身与灵魂重塑得以复生。在玉佩空间内，我继续突破天地境，并且无天劫降临。万年来，它都没有亮过，为什么现在？玉佩是父母在我出生时佩戴在我身上的，凭借逍遥鲲鹏体与玉佩灵气，一路横推时来，成为逍遥贤帝。可父母却在我筑基那日忽然消失。万年前你突然亮起，让我以为父母还在。究竟是什么身份，才能让我逃过天劫，甚至重塑天地之躯？天气即将迎来巅峰，3年后，至尊金榜重现仙界。灵气即将迎来巅峰。万年来，我清晰感受到仙界灵气的急剧衰退，与诞生之初相比已是天差地别。以前哪怕资质普通的人，也能凭着浓郁灵气踏入金丹境，而现在想突破一个小境界都比登天还难。别说金丹，筑基境已困住无数天骄。时势造英雄，不是他们悟性不行，而是生不逢时。灵气复苏的未来，我几乎可以断定，天地不止一位，大帝仙帝层出不穷。以我天地中期的境界，恐怕也难继续躺平。而3年后的至尊金榜，将彻底点燃这场竞逐天地的大事。但无所谓，我说过，再试一日，天下皆为蝼蚁，天道也。又来了，到底想干什么？传令，本地闭关，100年内任何人不得打扰。今日起，不等必死关，不到天地境，绝不出关。本地闭关，不入天地，誓不出关。本地闭关，不入天地，绝天地。为了新时代的到来，必须突破！混沌神通竟然出现模糊，只有一种可能，未来的变化也超出我能窥探的范畴。天下皆为蝼蚁，无论是谁是什么，来一个杀一个。师傅，师傅，这是我娘让我带的腌菜，可好吃了。还有我的，这是爹爹给的猪肉。好，
灵，出来。怎么了？交给我吧。好了，都站好，一个个展示你们的成果。表现不好，可要挨打屁股的。小丽，给他做个示范。这些孩子当中，他最有潜力。他的体质，修仙最重要的是体质与悟性。体质决定吸收灵气的上限，凡体、灵体、圣体、仙体、神体是从低到高的等级划分。而我自身的鲲鹏逍遥体是仙体，虽不及传说中的神体，却已是亿万中难遇的天骄体质。他竟能引动灵气，权势开始散出神韵。这种拳法绝非凡品，仅是起手式就能牵动灵气，显化神韵。若真让小丽练成，恐怕能爆发毁天灭地的力量。李逍遥，难道真是逍遥先帝？功法巧合，手法神妙，名字又几乎一致。只打一遍就有突破的迹象。又错过了，不过他们明天还会来，我还能继续偷学。有人突破炼体一重。师傅，我身体好热，还有点痛。这是好事，你要变强了。把这枚洗髓丹吞下。这么快就突破了，小丽的体质不错，而且李兰居然随手就拿出洗髓丹。要不等等问问李兰，我能不能也拿一颗？李兰就是逍遥献帝。对了，仙界传闻，逍遥献帝最讨厌吃的就是鱼，如果他不吃，那就能试出来。听说逍遥献帝因讨厌鱼，曾连杀3月玄海妖兽。就这么办，煮鱼试探。那个，你之前给小丽吃的丹药还有吗？有啊，怎么了？可以给我吗？那当然不可以，我们又不熟，我干嘛给你？我帮你洗衣做饭，所有家务都包揽，可以吗？那不是你本来就在做的。李叔，不好了，村子来了，抢走小丽！李叔，求求你，救救她吧！我来，我教训那群人。那你去吧，带他下去。李叔，这能行吗？当然可以，下面能来说土匪而已。别想带走我女儿！臭婆娘，我们师兄看上你家丫头，你敢对仙人不敬？楚师兄，这小丫头会拳法，而且好像比宗门的都强。真走运，宗主让我们抓几个天资好的丫头，没想到还有个会神秘拳法的，给我抓起来！谁敢反抗，格杀勿论！几个炼体5重加一个炼体8重，也敢在这里强抢孩童，找死！你是谁？原来是炼体7重，怪不得有点硬气。但我可是炼体8重，那又如何？死！不愧是李叔教出来的，就是厉害。
炼体7重竟能越境击杀我炼师宗外门弟子，还有一个天生灵体，施展诡异拳法，这趟倒是收获颇丰。小丫头，过来！可恶！金丹神识杀人，该死！前辈饶命！不知哪里冒犯了您，求您饶我一次。李叔，前辈，我愿当牛做马，求您放我一条命。深呼吸，很快就好了。左文书，他难道是魔族人？陈灵，在。你帮我照看好大家，我去就回。目的地一定与炼魂宗有关。炼魂宗竟抓捕无辜孩童，抽取本源修炼禁术，当主。大阵破了！谁敢对我炼魂宗动手？你是何人？竟敢毁我炼魂宗大阵！杀你们的人，我这个人很讲道理，给你们2条路：一，自杀；二，被我杀，选吧。狂妄，找死！看来你替所有人做出了选择，那就死吧。不，我的生机在消散。不，宗主大人，我不想死。为什么？我什么都没做啊！炼出法髓，这是人仙，至少人仙的力量。我怎么会招惹到仙人？对不起，求求你放过我！你滥杀无辜，你惨无人道，你一定会遭报应的！天道不会放过你！天道，他敢吗？天下皆蝼蚁，天道亦如此。你没事吧？没事，已经解决了，回去吧。解决了，灭了整个宗门。陈姑娘，李叔可是很厉害的仙人，羡慕你能跟着他学仙法。我先走了。那个，给你，表现不错，记得做饭。谢谢。李仙长，可以吃饭了。那桌上的果子你拿去吃吧。普通水果，一点灵气都没有。我要突破筑基了！
我突破筑基了，比我想象的快太多。李逍遥，不，李兰，怎么会有这种神果？难道他真是逍遥献帝？不好，我刚刚做了鱼。你来了，我还以为你不吃。筑基后定骨了，也不太用吃东西，去洗碗吧。你不是讨厌鱼的吗？我不挑食，不过你这鱼做的一般，厨艺还得练。唉，果然他不是逍遥先帝，我想多了。堂堂先帝怎么可能在这里？又怎么会对我这么好？不管怎样，他帮了我太多，等我成为女帝，一定报答他。至少给他找个真正像样的洞府住，总不能一直在这山里。2万年了，杀了2万年，天下竟无一人能让我提起战意。太无敌，也挺无聊。既然来了，坐下喝点。没想到天道之下第一的天帝躲在这里喝酒，真够让我失望。那你来做什么？身为天道不去管理玄尘仙界，反倒跑来找我喝酒。李兰，大事将至，你我都难自保。错，是你难自保。我随时可以离开这里。10日之后，灵气喷发，玄尘仙界将回归远古时代。听起来不错。灵气复苏，大家实力都会提升。你是天道，本界所有修者提升对你而言也是反哺，说不定能突破天地，迈入更高境界。那你有没想过，远古时代的那些老怪物也会一起苏醒？所以呢，关我什么事？我现在只想躺平。李兰，我不知道你是真这么想，还是不愿面对。能不能打开天窗说亮话？什么意思？哼，你真以为没人知道你的身份？你真以为你能忘掉过去，重新开始？哼，别太天真了，李兰。哦，不对，你该叫李逍遥，这是你的新名字，也是你前世的名字。还是说，我该叫你鲲鹏圣子？当年你突破天地那一刻，前世记忆就恢复了吧？我本以为你会有所行动，结果你反而假死退隐，让我很失望。那些都是过去，我现在是新的身份。新的身份？你骗得了自己？前世你是怎么死的，我可都看见。你是人族与鲲鹏族诞下的鲲鹏子，而鲲鹏一族认为你的血脉玷污了他们神圣的血脉，所以想杀你。你真的能无所谓？我的母亲是人族，父亲是鲲鹏族，两族血脉融合，诞下以人身承载鲲鹏血脉的鲲鹏子。我天生强大，一出生便是金丹境，仅用5000年便登临天地之位，镇压无数强者。然而鲲鹏一族视我为异类，不认同我的血脉纯度，曾派出无数强者围杀于我。我陨速后，鲲鹏一族的特性显现，死后化作鲲鹏种，若被妥当培育，可重生，但代价是记忆尽失，修为全无。我再次复苏时，已是2万年前，而所有记忆是在1万年前我再次突破天地时才完全觉醒，所以我才说远古时代复苏，那些老怪物会归来，他们一定会找到你，来杀你一次。对了，你父母的失踪也和鲲鹏一族有关。你知道什么？这种眼神才对味儿，这才是曾经那个唯吾族尊的逍遥先帝。想知道一切可以，但要答应我一个条件。你现在太弱，知道太多对你没好处。说，10日后远古时代复苏，玄尘仙迹将完全变样。我需要你帮我找到8具尸骨，我会给你地图。只要集齐8具尸骨，你就能得到你想要的所有答案。尽情变强吧，未来的局势比你想象的更复杂。逍遥天地。
玄尘仙界的多数地点，我几乎一眼便能认出。但这些未知之地，难道是已被深埋的远古区域？等10日后再去寻找吧。鲲鹏族，你们若敢来，我必杀你！请问李孝林可在？尔等找李逍遥何事？我等来自女帝宫，听闻此处有一位姓李的仙长，不知是否属实。女帝宫，女帝，不正是柳青寒？他们在找姓李的，难道是在找逍遥献帝？有何贵干？打扰了。他们这是干嘛？不是来找你的吗？你在说什么？他们是女帝宫的，找我做什么？你不就是……你已经快突破金丹了。多谢你之前给的那些果子，才能让我成长得这么快。日后必有重报。好好成长吧。这个世界很快要变了。多谢。怎么回事？为什么突然地震？刚才的震动是玉佩引起的。我的脑子又裂开了！那股气息，那道声音太熟悉了，绝对在哪里听过。风！眼前的巨鲲，境界竟只有筑基，生命气息微弱如风中残烛，如此存在在此地沉睡已久，竟从未发现。那是禁制法阵。此阵究竟是谁布下的？不是你。好可怕的声音，我的灵魂都在颤抖。再这样下去，我会爆体而亡。静。刚刚那是李兰的声音，她在里面做什么？不好，有人来了！李逍遥，我等你很久了。是你在与我沟通？你认识我？当然，你手中的鲲鹏玉是我赠予你父母的，当年他们救了我一命，我需报答。原来这玉佩名为鲲鹏玉，怪他们敢用这只鲲。鲲鹏玉乃鲲鹏神女的本命法宝，我借其力量为你留下一次逆天改命的机会。然而现在看来，你似乎已经用了那次逆天改命的机会。你是鲲鹏神女？
鲲鹏一族每一代必选出圣子与神女，而我的父亲便是族长子，当年的鲲鹏圣子。若非那场变故本该统御万国，只因母亲的人族身份曝光，竟引来全族丧心病狂的追杀。若非如此，父亲绝不会陨落。鲲鹏一族，我必灭之。你是第几代鲲鹏神女？已记不清了，太久远了。我只知自己被困于此地已有100万年。100万年前的时代，我身为将士，而他竟被禁锢至今。先不说这些，我先救你出去。全无作用。别白费力气了，这捆鲲锁由数位天帝联手炼制，再加上4周锁天大阵，即便是天道也难以解开。我逃不掉的。是谁把你困在这里的？与你一样，鲲鹏一族。我曾爱上一个人族，与其结合。此事族内得知后，将他诛灭，魂飞魄散。而我虽未被他们杀死，却被逼入这深坑，被无数封印镇压，永生不得脱。若不是你父母曾经路过，我可能连活人都再见不到，只能被吸干修为，直到死去。我一定会想办法救你。你对我有恩，我欠下的必还。没用了，不出10日，我的修为便会被吸尽。当年我曾是天地圆满，却被困在此100万年，临死前只想再看看外面的世界。那怎样才能恢复你的修为，解开禁制？这个或许能帮到你。这是远古鲲鹏精血，此等宝物你竟不自己炼化？我记得你身怀鲲鹏逍遥体，若将这滴精血吞服炼化，你的血脉会被彻底改善，甚至可使你真正蜕变为鲲鹏，踏入鲲鹏吞天神体。若此滴精血被鲲鹏一族看到，必将引发疯狂思抢。你竟要交给我？变成真正的鲲鹏，我以身为人族为傲，让我成为那个种族，可笑。宁愿不要身体，我也绝不改变血脉。远古大师江离，机缘无数，这滴精血我根本不需要。不必多说，拿去用吧。能帮你就好。里面的人滚出来！此地属于秦州白云宗，识相的快滚！你先恢复，我出去清理垃圾。此地属白云宗领地，机缘唯我独取。周易，你来的倒是快，还带了这么多人。王纯，你也带起人手来了。周易，这宝贝你别妄想独吞，此地是白云宗地盘，你敢来染指？尔等是何人？看不透他的修为。原来如此，靠秘宝遮掩修为，虚张声势罢了。看不透，此子不简单，但此处争夺宝器，不可轻举妄动。小子，这里是白云宗地盘，里面的宝贝属我白云宗所有。5息之内，若不离开，死！小子，别以为藏着修为就能吓退我们！白云宗弟子上，将他粉身碎骨！5息已到，既然选择受死，那便死吧。什么？一念之间，秒杀百秀，秒杀2位人仙，世间何人能做到？李仙长太强了，这才是真正的仙人，师父最厉害！迷乱阵，日月斗转阵，起！这是何等阵法？我已在此地布下大阵，外人进入大山将会失去方向，被阵法迷惑。
唯有你们可以随意进出，且在此中得到阵法庇护。你们再也无需担心受到伤害。谢谢你。不必，你恢复便好。我知一处之地，也许能解此处的禁制。待我回来，再救你离开。一路小心，我能感知到天地灵气在缓缓净化，世界要大变了。我知道。李逍遥，你究竟是谁？陈灵，帮我照顾好下面的众人。你是不是逍遥先帝？答案我从一开始就告诉你了。我像不像逍遥先帝？你真的是逍遥先帝？对不起，之前我对您说了那些冒犯的话，对不起。小妮子，我没空和你计较，这里交给你了，我要走了。爹爹，你说的没错，逍遥先帝真的很亲切，一点也不像外界传言那样冷漠嗜杀。阵道圣地，横跨雷州与梓州，亿万里疆域，无数阵法修士梦寐以求的地方。这里每年只收10余弟子，却淘汰数万人，严苛至极。吾乃逍遥天帝，镇眼天，出来见我。逍遥先帝，你来作甚？真的是逍遥先帝，他为何又来了？圣帝何时得罪了他？镇眼天本事倒是精进了，竟能用多重禁制法阵挡住我的威压。李兰，1万多年前你还是先帝时，闯入我阵道圣地，抢走禁制秘诀，杀我老祖。这笔账我们未追究，今日还来，是欺人太甚。天帝又如何？当真要将我阵道圣地逼上绝路？那又如何？今日来此，只借禁制阁一关，我找到所需秘诀，自会离开。真的欺人太甚！别以为我会怕你！1万多年，我和师父日夜参悟阵道，严庄之后，如今我的阵道大成，就算你是天帝，也没那么容易破开我的阵法。哦，这么说，我倒更感兴趣了。不错嘛。萧焰天，你的阵道不错。滚！我跟你很熟吗？原来如此，这是724层环环相扣的马粪，力量落在最外层，被分散、削弱，再一层层剥离。等到达最后一层时，我的力量已经被分解到炼体层面。你居然一眼看出来！当年老祖临死前说过，李兰是万年难遇的阵道奇才，我从未相信，可现在再无法否认，这套大阵除了我与师父，他绝对不可能见过。仅用一眼便解破其核心构造。小眼天，我阵道确实不错，你不会真不知道，你老祖不是被我杀的吧？而是跟我比试阵道，输的气急攻心死的。当年我闯入圣地，他提出比试阵道决胜，各自布阵，看谁解得快。老祖用了3天都未能解开我的阵法，而我只用了5个时辰便将其破解，最终气急攻心，一跃而终。不可能！你放屁！老祖阵道通天，怎么可能不是你的对手？你就是杀了他！你不信算了，不过你这阵法倒是有趣，让我看看阵眼在哪。想找阵眼？痴心妄想！这套大阵是我和师父日夜……怎么可能？
第一层破了。果然在这里，挺好破的嘛。这怎么可能？短短无事，万年心血沦为焦炭。老祖当年真的是被他气死的。你引以为傲的阵法，在我眼中只是垃圾。小眼天，你服了吗？服了。你的阵法很差，但能想出这种结构已经不错，别灰心。要杀要剐，随你便。我不杀你，但死罪可逃，活罪难免。跟我来。宗主消失了，阵位也没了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这么大的妖兽，这到底是什么？鲲鹏一族的前身。远古妖兽，难道鲲鹏一族没有灭绝？这里有一头，那其他地方也……目前来说，他们还未现世。我带你来，不是给你看鲲的，是这些禁制法阵。这些符文太精妙了，这串联河流交叠，每一笔都完美无瑕。这种禁制阵法是谁布的？是你？不是，这是100万年前留下的。布阵之人实力很强，强的连我也看不透。100万年前，是远古时代修士横空强者辈出，远古阵道可毁天灭地，却在某个时代突然断层消失。第一任宗主因偶获远古阵法卷轴，才得以成就阵道大能，创立阵道圣地。可惜老祖下落不明，那道远古阵法也随之失传。你带我来，是想让我帮你破解这些禁制？当然不是，我让你留在这里破解，我可没空陪你。我怎么可能行？你都未能破解，你不行也得行，你没有选择。我在你灵魂深处种下了禁制烙印，你不能泄露这里的秘密，也不得违背我的意愿。等你破解了这里所有禁制，我自然放你自由。看来我跑不掉了，天地果然强大，我连反抗的念头都生不起来。只是我担心圣地会遭遇危机，想让我帮你就直说，我会在此地布一个传送阵，你随时都能回圣地。另外，若圣地真遇上灭顶危机，我会替你出手一次，但作为交换，你必须在1年内破解完这里所有禁制法阵。1年？这开玩笑吧？就算给我100年都不一定能行。那你还是杀了我吧。我若杀你，不会只杀你，我会杀你妻儿，杀你师父，把你们圣地屠得干干净净，连灰都不剩。都说你残暴无情，看来果然名不虚传。罢了，我会全力以赴。只有压力才能促人成长，我相信你会给我一个惊喜。你回来了。我已找到人来破解禁制，不用多久，你就能自由。谢谢，我还有最后一个请求，你能答应我吗？说吧，你给了我那么多帮助，只要我能做到，就不会拒绝。帮我看看我的孩子还在不在？还有孩子？已经过去100万年，鲲鹏寿命虽长，也不可能活这么久，除非孩子的境界极高。可远古时代以灭绝般消逝，当年的种族、圣地、家族几乎全灭过封印，他的孩子还能活着吗？不必担心，我的孩子被我以秘法提前封印了，没有鲲鹏血脉，任何人都无法解开。我会把位置给你，请你帮我找到他，还活着也好，死了也罢。
他的身上还有鲲鹏一族赠我的至高秘宝鲲鹏神翼。鲲鹏神翼，我前世曾听父亲提及，有一件令无数强者觊觎的秘宝，被一位神女带走，从此下落不明。没想到竟被封印至今。帮我找到我的孩子，不论生死，那件秘宝都归你，拜托了。好，我答应你。根据鲲鹏神女留下的位置，她的孩子被封印在妖州之内，而前方就是入口所在。虽然古老的封印地点已确定，但时隔太久，谁也不知道他的孩子如今究竟身在何处。不过不必担心，鲲鹏玉会指引方向，它能感知方圆万里之内的鲲鹏气息，越靠近反应越强烈。咦，竟还有人族敢来这里，不怕死吗？狮王大人这几日正猎食人族，他也敢进来，看好劲儿吧！奇怪，我怎么看不透他的修为？隐修之宝多得势，若不隐藏修为，他早被狮王大人吞了。妖族现在敢吃人族了，他们反了。来者何人？不知进入狮王城者，须先报上姓名吗？聒噪，跪下。你是何人？此处不是蛮狮城，你为何称为狮王城？因为这里是狮王大人的城池，我们都是他麾下之妖。我记得人族与妖族曾立下盟约，彼此进入对方领域不得无故残杀，除非在其他地方妖族举兵攻打人族，而站出来阻止血案的就是我。最终，若非4位神兽先帝出面求情，妖族早已化为历史灰烬。妖州内不得屠杀人族，这是当年写入天地七印的铁律。当年的盟约，妖族与人族不得在彼此领地随意屠戮，只要不是刻意猎杀，双方的争斗从未被限制。那时妖族立下誓言，绝不违背。如今这些妖族竟敢再次吞噬人族，我不知道，我只是奉命行事，一切都是狮王大人的吩咐。那你们总共残杀了多少人族？我真的不知道，都是狮王大人安排的。既然什么都不知道，那就没必要活了。他不怕吗？狮王大人可是真仙境啊！看来是我消失的太久，让你们忘了当年的誓约。这股威压，地仙，不对，至少天仙境。这是什么层次的威压？前辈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区区真仙境的小狮子也敢违背妖族盟约，屠戮人族，囚禁折磨，以此取乐，你胆子不小。看来我当年杀的还不够多，否则你们也不会忘得这么快。你是逍遥仙帝？天帝大人，听我解释。5日之内，若让我看到妖州还有1个人族被关押，4只小神兽，给我洗干净等着，我去宰来吃。4只小神兽。这是谁？好大的口气！竟然叫咱们宗主4只小神兽！好恐怖的气息，声音里夹杂着大道神威，我的灵魂都在震颤。这究竟是谁？敢这么跟咱们宗主说话的，除了那位，我想不到其他人。那位是谁？你傻呀！除了逍遥仙帝，还能有谁？不对劲，那位来了！快去4位神兽仙帝的闭关处，无论如何，马上唤醒他们！你们都该死！你们好大的胆子！参见4位宗主！真是服了，这逍遥仙帝过来干嘛？不知道啊，我们好像也没得罪他吧？他干嘛要来找我们？先别管原因了，还是赶紧想想怎么解决吧。你们觉得我们4个加起来是他的对手吗？
以前就不是对手，现在更不可能。那位爷已经是天地中期，对付我们就跟碾死4只蝼蚁一样轻松。我们妖族最近做了什么？尔等速速给我查，看看是哪个不长眼的敢违背我们的命令去残害人族，查出来一个，就地处决一个，绝不姑息。是。可别让逍遥仙帝抓到什么把柄啊！这家伙没人性的，他要是生气了，我们必死无疑。事已至此，慌也没用，我们继续闭关吧。后天将不太平，我们能否突破天地的机会就在后天了。朱雀，你的凤凰神眼看到了什么？我看到了未来会有无数势力如雨后春笋般出现，到时候别说仙帝，就连天帝也会出现很多个，但这也没那么快，起码还有10来年左右，留给我们成长的机会还有很多，只要把握住，我们未必不能超越逍遥仙帝。既然如此，那我们就多等些时日，等我们实力大增，突破天地，就找这逍遥仙帝好好算算旧账。好独特的禁制法阵，又是我没见过的。若不是鲲鹏玉指引，我都发现不了这里。这法阵竟然连我的神识都能屏蔽，隐藏的真深。救孩子倒是不急，先让我研究研究这法阵的奥妙。不参透此阵，竟不知其精妙，静至如斯。不仅能屏蔽神识，防御极强，还能吸收方圆1里的灵气来滋养内部。最关键的是，里面时间的流速被放慢了1半，外界过去10宵，里面才过去5宵。也就是说，鲲鹏神女的孩子被封印在里面，极有可能只度过了50万年岁月，存活率比我想象的要高得多。但这法阵除了强行击穿，就只有一种死法。鲲鹏血，破！里面竟然还有妖族存活！怪物！我是怪物，那你们算什么？奇怪，神识范围内没有鲲的气息，但蟠鹏玉一直在震动发光，位置绝不会错。尔等可见过此生物？族长爷爷，这跟我们每年抽血的那只大怪物好像啊！闭嘴，别说话！他刚刚说的可属实。你是什么东西？滚出这里！竟敢将鲲鹏当作血食牲畜圈养，找死！急！幸好来得早，再晚一步他就真死了。
这群妖族倒也不算太蠢，懂得细水长流，用他的血种灵果再喂给他，才吊住了一口气。带你回家找母亲，玉里有他母亲的气息，应该能助他早点醒来。这里还有洞天，既然如此，那就没必要急着走了。